下个定居的城市是新海村吗？不知道哎、欸。I don't know。好啦，我先去洗澡。
的干净。手脚特别干净，我就负责听。培养的时候，我表现得非常安静，看起来不吉利。你怎么知道我真的没问题？这生意我不信，朋友们，我只想拿钱做交易。套路我别想，上次搞我的笑是在街上，下课谁接棒？我喜欢抵抗，早就明白现实不会有理想，把钞票摆成了权，把自己围在里面，感觉比外面安全。我不需要谁，我可以独当一面，扛起所有的波鞋。我比谁都好清醒，我坚决的所有的生意，他们都把钱拿给我处理，把二十几万撒满地呀。身上的 logo 越来越多，柜子放满全新的行头，跟家人说我过得不错，他们很好奇我怎么运作。你们别担心，做事的时候手脚特别干净，我就负责听。培养的时候我表现得非常安静，看起来不吉利，你怎么知道我真的没问题？这生意我不信，朋友们，我只想拿钱做交易。我得到酱料，他们看到我就逃跑，他想要新的包包，我马上给他一点钞票。大家都知道我接受所有指教，但你竟然没有料到我假话都说到做到。当换上全新配备，他们只想我伤痕累累，我可能早已经被他们跪了，想起那段我不能流泪。也好我醉我的酒，这样就够，我也不敢奢求，人在做没有站稳了头，我就是这样，所以没有对手。街道太过空旷，舞台上没有声浪，夜晚到来只剩寂寞和空虚把我埋葬。成功的狂妄，失败的期望，有多少人们带着梦想向上飞啊，却无奈的迫降。堆叠的假象却一幅画呀，星空不闪亮，那还有希望吗？ And every time when you tell me there's more to see， 尝试睁开眼却少了些勇气。那些大道理全变成鬼扯，这以为自己可以打破世间所有规则，但走到哪都是金钱游戏，弯腰低头说的话比厨余还油腻。面对机会总会显得比平常僵硬，心底总不服气，不想被现实世界奴役，要前进似乎就得比他们更加叛逆，还要几年我才能对言语免疫。他们说的多 but they don't know me， 他们衣服穿得像 but I'll be so free， 他们睡得早 but I daydream，他都是变了 since 18。 你是否交了朋友我都难以分辨，曾经他与我热络，昨日却视而不见，他用表情符号代替他想说的抱歉，我用自己刻印情绪放进我的唱片。